傻瓜妈妈为了不让村里人议论自己的女儿是野孩子，欺骗女儿说自己是她的姐姐，以为这是为了女儿好，因为想给女儿过生日，特地叫弟弟带她去城里首尔一趟，还难得为此化了浓厚的妆容，嘴里开心地念叨着英珠的地址。可好不容易去到女儿所住的豪宅时，却没想到豪宅主人是一个陌生的富豪大叔，大叔以为这是新来的保姆就放她进去了。这个女人叫英珠，为了塑造自己完美女性的形象，向所有人甚至结婚十年的大学教授老公隐瞒有个智障母亲的真相，还生了个 IQ200 的天才女儿，认为有这样的母亲只会给自己增添污点。男人因为这顿朴实无华的家常菜而感动，这是无父无母的他怀念许久母亲的味道。当他正打算吃时，傻大姐却无情地制止了他，这可是他准备给女儿的庆生餐。俩人正值的时候，汤还被洒了一地，傻大姐因为生气还咬了大叔一口。谁也无法想象傻大姐误打误撞有了桃花运，误会解开后，大叔吓得只好赶紧让秘书把她送到了英珠的公司。正当他准备踏入办公室时，却撞见英珠哭泣的样子。原来英珠并没有如外人羡慕那样过得风光，豪宅是谎报的地址，几分钟前的她还收到出国三年回来的老公给自己寄来的胎儿照片。英珠彻底崩溃了，她不甘心辛苦打拼的完美人生毁灭。傻大姐虽然是智障，看到女儿如此的哭泣却不敢上前安慰，因为她知道自己无能为力帮上忙，只敢装作若无其事的打招呼。英珠看到傻大姐的第一时间不是感动，而是害怕丢脸，赶紧拉上窗帘关上门，生气地质问她来干什么。傻大姐仿佛早就习惯英珠的暴脾气，开心地把生日餐摆上，可却还是遭到英珠的嫌弃，认为这样的垃圾食品怎么有资格垫在时尚杂志上面。英珠所有的坏脾气都撒在母亲身上，认为这样的母亲很丢脸。英珠为了赶走她，只能忽悠地喝了两口汤。傻大姐因为开心还卑微地给女儿夹菜，看到她咳嗽又赶紧倒茶。英珠只吃了两三口，就立刻让大哥把傻大姐送回村里去，命令大哥不准再带她出来，一转身还无情地倒掉了母亲亲手做的生日餐。这样的女儿会遭到报应吗？可却没想到这么快就遭到报应，自己同样也被怀胎十月生下的天才女儿嫌弃，仿佛这一切都是因果轮回。英珠为了让 IQ200 的天才女儿早日成才，直接让她跳级上了大学，三个月后还打算让女儿去斯坦福留学，认为自己把最好的爱都给了宝贝的女儿。小女孩答心仅仅只用三分钟就解答了一群大学生话费数月都无法研究出来的高数难题，这瞬间惊呆了在场所有的教授老师们，谁也无法相信这世界上真的有一出生就是天才的孩子。可达心一边按照母亲的要求解答难题，一边却在默默哭泣。他一直都认为母亲只是把他当成炫耀的工具而已。天才女儿的叛逆期比普通孩子来得更快更猛，达心很讨厌被母亲利用的感觉，所以一直以来都只喜欢爸爸，从小到大对母亲都是爱答不理。聪明的他看到父亲几个月不回家就知道要离婚了，但女儿认为这都是英珠的错，觉得都是母亲害得自己要没有爸爸了。英珠没想到女儿完全继承了自己的倔脾气，正当她生气女儿说出这种话时，几个月不着家的丈夫竟然难得在家。男人嘲笑英珠用暴脾气的方式教养孩子，达心听到父亲的声音这才委屈地打开房门，诉说父亲这么久才来看望。男人突然的回来让英珠觉得莫名其妙，缓过神赶紧跑到自己房间，这才发现心机女在这，昨天才给她寄了胎儿的照片，今天就赶进自己房间，这胆子可真不是一般的大。丈夫假装说心机女是自己的助教来拿资料的而已，小女儿对母亲不会有好脸色，但对父亲说的话却都会选择相信。可英珠看到心机女的表情就知道他们在房间干了什么，这让英珠气得不甘心就这么轻易离婚。可男人却不以为然，因为他几个月前早就提出了无法维持婚姻关系的书面证书，他这样可算是自由恋爱。原本英珠是打算签字的，可看到男人这么嚣张不甘心就此罢休，发誓要用不离婚的方式折磨他不能幸福。英珠气得回到房间撕烂被子，一想到自己的被子被玷污过就恼火，为了威胁英珠赶紧签字，男人第二天又故意假装体贴地回到家拿女儿来威胁，警告英珠要是不听话就会让女儿站在法庭上受到伤害。英珠没想到他如此不顾及离婚给达心所带来的影响，
虽然女儿从没有给她过好脸色，但身为母亲却不想让孩子受伤。为了保护住女儿最后的童真，英珠还是妥协了，以达薪三个月后去斯坦福留学的时间，让男人安分守己，做好父亲的榜样。那他就同意离婚，如果被女儿发现心机女的存在，那他会死磕到底不离婚的。嘎大姐的老家因为弟弟欠了一批古宅被法院追到家，一群人直接给房子家具贴上了凭证，而傻大姐却以为红纸贴是好事，竟然主动把家里值钱的东西都搬了出来，被别人卖了都还要给债主数钱。爱赌成性的弟弟得知后这才敢回家，却看到家里最值钱的货车都要被抢走，嘎大姐这才知道自己帮倒忙，慌张的赶紧阻止执勤人员动手，可就在争执的时候却摔到了脑袋，嘎大姐直接晕倒，弟弟把姐姐送到医院，却还被警察以妨碍公务抓走了，只留下傻大姐在医院做检查。等到英珠赶过来时气得跳脚，虽然这么多年一直喊舅舅为大哥，但依然很讨厌自己有这样的母亲和舅舅，仿佛这是黑历史，还一直要给他们钱。这次他不肯帮舅舅的忙了，想要让他直接坐牢，自己承担所犯的错，还要把智障的母亲扔到养老院去。舅舅没想到英珠是这么的狠心，而此时的傻大姐醒来后却不肯坐一梯，她不想让弟弟和英珠花钱，竟然直接从医院逃离了现场。可谁也没料到傻大姐这次的脑震荡最后竟然会导致有生命危险，等到英珠赶过来时找遍了附近，才发现傻大姐竟然直接坐在弟弟的货车上，以自己来威胁不肯让法院把车子拖走。一群人都在围观看笑话，英珠气得不行，这样的母亲让她丢脸至极。因为老家被法院封锁，英珠又不想让天才女儿知道自己有个傻瓜母亲，竟然毫不犹豫就直接把傻大姐送到了疗养院。傻大姐看着全都是智障痴呆的人，这一刻的她也知道了自己的处境，可此时的她竟然不敢吭声，因为傻大姐害怕自己让英珠为难，只敢卑微地询问英珠自己要在这待到什么时候。傻大姐即使在害怕，可却还是选择忍住眼泪听从女儿的吩咐，看到英珠现在要走，也只敢开心地让她离开，隔着大门强颜欢笑地想看最后一眼，害怕地蹲在门口吓得直哆嗦。傻大姐突然会想起什么，赶紧冲了上去，可却没想到遭到护工的阻拦，把她当成傻子拦在了门后。看到母亲这么慌张的样子，英珠这才有了些良知，着急地询问发生了什么事。原来傻大姐口袋里一直装着英珠最爱的糖糕，明明害怕却强颜欢笑地让妹妹拿着。女人和丈夫结婚十年，却依然被婆婆和小姑子看不起，现在都要离婚了还各种被当成傻子剥削钱财。小姑子因为店员不认识她这个模特，不肯给她打折，这点小事也要把英珠叫过来处理。自私的小姑咄咄逼人的认为全世界都要认识她才对。婆婆明知道女儿在任性却不吭声表示默认，英珠为了化解尴尬只能自己主动要给小姑买包包，到时候再亲自给她送上门。婆婆不仅不感谢，还指责英珠作为儿媳妇没有给她儿子每天做早餐伺候好。英珠即使再要强，但在婆婆面前依然很卑微，不仅没有说俩人最近在闹离婚，也不敢说出老公外面有私生子的事情，只能低着头一直被婆婆各种阴阳怪气的诋毁。英珠在婆婆这里大气都不敢喘，可却对自己的亲生母亲各种大声呵斥，看到傻瓜母亲穿了好几年都舍不得换的内衣，都不由得感到心酸。亲生母亲被自己嫌弃扔到了疗养院，却在伺候着即将要成为前夫的母亲。英珠看着母亲破烂的衣服不由得生气起来，本就烦躁时老公又来电话，各种斥责冰箱里都是快过期的食物，明明自己从没养过孩子，却在指责老婆养育女儿的方式。네가밥해먹여야내가밥바로집에들어왔냐무지랭이오빠사이에서뭘배웠겠냐고英珠听到结婚十年的老公如此诋毁自己乡下的身份，就不由得生气，自己为这个家付出了这么多，却得不到一句好话，多说几句又被老公嘲笑没水准没品味，这让英珠更加感到憋屈了。两人的对话正巧被天才女儿达心听到，只是希望父亲不要欺骗她，要是想离婚的话一定要和自己主动说清楚理由，可男人在女儿面前又开始假惺惺起来，明明是在外面有人，却故意假装说自己是被迫离婚的，因为老婆太要强了。男人的三言两语轻易就哄骗了女儿，达心也认为都是母亲的错，爸爸才不肯回来住的，这让刚把傻瓜母亲送到疗养院的英珠只觉得委屈至极，忍不住和朋友哭诉，却不敢说出傻瓜姐姐就是自己的亲生母亲，只敢说自己为了幸福抛弃了傻瓜姐姐，却在老公和婆婆女儿面前受尽了屈辱。
仿佛自己嫌弃傻瓜姐姐，也同样被老公和婆家人嫌弃。这瞬间让英珠不想这么憋屈的活着，发誓要把傻瓜大姐接回家里住下。等到英珠第二天去到疗养院，才发现傻大姐都快抑郁了，嘴里一直念叨着英珠十年前说过的话，只要梨花开了那她就会回来。배고프면온다카디우리영주왔다。女人把智障三级的母亲接回家住，可却不敢告诉家人这是自己的亲生母亲，只敢说傻大姐是亲姐姐而已。当老公看到傻大姐瞬间恼羞成怒，他不仅瞧不起老婆乡下的身份，更加讨厌英珠娘家的哥哥姐姐，认为家里猫猫狗狗都能随便进来，但就是英珠的智障大姐和赌徒大哥禁止入内，这让英珠觉得无语至极。女儿达兴放学找爸爸时，却看不到父亲的身影，只看到拿着刀的傻大姐说自己是她母亲的姐姐，也就是达兴的姨母。达兴因为不认识她，瞬间有警惕，竟然直接对着傻大姐喷辣椒水，跑到阳台躲着。傻大姐因为辣眼睛着急的冲到了洗手间，哇哇大叫。达兴根本不想要有这样弱智的姨母，让父亲赶紧回来接走她。可男人不仅没有让女儿好好对待长辈，还故意说自己因为这个傻大姐而不能回去，都是英珠自作主张的错。达兴竟然就这么傻傻听信了父亲的话，对这个姨母第一次见面就产生厌恶，认为都怪母亲和傻大姐让父亲不能回家住。我的妈妈的人动了怎么基本上人的基本有分歧的很多胆子呀。女儿的不谅解让英珠气得不行，可无论怎么教育女儿都只在乎爸爸。她知道这都是男人偏执的教育在带坏孩子。英珠直接拿着男人私生子的照片到法院，威胁她要是再随便带坏女儿，那她绝对会让心机女也会受到伤害，只要自己提出离婚诉讼，那就要打上好几年的官司，让这个私生子无法上户口。这瞬间才镇住了窝囊老公。而此时的天才女儿因为不想和傻子住在一起，竟然要自己跑到父亲那，这让全程听到达兴和英珠打电话的傻大姐瞬间生气，质问达兴为何这么对待亲生母亲。虽然她是傻子，但认为孩子就要有小孩的模样，做错事就要反省。傻大姐直接命令达兴坐在椅子上反省过错，否则那就捏爆她的头。没想到这个办法竟然让小孩直接晕倒了，这瞬间把傻大姐吓得不行，赶紧把达兴放到床上拿水过来，想用这个笨方法让小孩清醒，却看到达兴原来是在假晕。傻大姐故意假装要直接给他浇一盆冷水，达兴这才吓得赶紧起来，没想到让高傲的英珠都没辙的倔强女儿竟然就这样被傻大姐制服了。傻瓜母亲的出现会缓和英珠和女儿的关系吗？小姑却还在这时候自作主张跑到英珠的家，随便拿着她的衣服换来换去，仿佛大嫂所有赚的钱都是归婆家所管。这样在家的傻大姐看到这一幕惊呆了，很纳闷这个莫名其妙的女人为何会这么没礼貌的在别人家扭来扭去。神经质的小姑还各种炫耀自己的模特身材，傻大姐因为不认识英珠的小姑竟然直接把她当成小偷大揍了一顿，还把她假鼻子打歪。正当傻大姐准备报警，是英珠的女儿才化解了误会。达兴看到姨母闯祸，丝毫不打算帮忙，还赶紧的色的给英珠打电话说傻大姐闯祸了，认为只要傻大姐走了，那自己父亲就能回来住。英珠每天都要忙着处理傻大姐和婆家人的事情，虽然她也很讨厌小姑经常任性进自己房间，但这种情况只能花钱消灾。英珠只好承诺帮小姑预约整容外科的手术，自己会帮她付钱，这才让小姑心满意足，还趁火打劫要打玻尿酸做微笑唇，包包衣服都要送给她。英珠即使不爽也只能点头同意。可正把小姑哄好，婆婆又来闹事，咄咄逼人的又嘲讽英珠乡下村姑的身份，认为有这样的儿媳太丢人，无论是怎么样的恶语英珠都忍了。可这次婆婆直接攻击英珠的傻大姐，嘲笑她隐藏身上流着傻瓜姐姐一样的血液，还认为英珠这样的女人不应该会生出 IQ200 的天才女儿。婆婆竟然离谱到认为英珠是偷别人的孩子来强迫和自己儿子结婚，想立刻现在就带着达兴去和自己儿子做亲子鉴定。这瞬间让英珠恼羞成怒气，自己怎么被骂都能忍了，可诋毁女儿这是英珠最无法忍受的事情。우리딸답변이때문에겨우참고있는거거든여기서감히협박질이야이젠우리엄마까지협박을结婚十年的丈夫竟然敢对自己动手，这瞬间让英珠对他最后的爱彻底毁灭，发誓明天就去办理离婚。就在英珠本就崩溃的时候，天才女儿又开始搞事情，竟然故意和傻大姐说父母离婚都是她的错，
只要傻大姐回乡下，那她父母就能和好了。傻大姐竟然就这样傻傻相信了达兴的话，真的很自责，来搞砸了英珠的生活，哭着和达兴做最后的道别就打算离开了。可大半夜本就不熟路的傻大姐根本不知道怎么回到乡下，母亲突然的离家出走让英珠该怎么办呢？从来没有凶过女儿的英珠第一次发脾气，她没想到高智商的女儿竟然也和婆家人一样瞧不起自己的家人。英珠刚和婆婆丈夫大吵一架，又要跑出去寻找智障的母亲。达大姐接了英珠的电话却不敢吭声，她真的听信了达兴的话，以为自己害得英珠和丈夫要离婚，着急的摘下手机电池，害怕被找到。人海茫茫，英珠根本找不到傻大姐的身影。就在这时，之前和傻大姐有过一面之缘的富豪大叔正巧路过。大叔因为傻大姐的厨艺一直耿耿于怀，多次想寻找英珠让傻大姐去给他当厨娘都被拒绝了。大叔突然回想起刚刚见过他的背影，拥有超高计算能力的大叔竟然直接用时差算出了傻大姐的踪迹，这才让英珠顺利找到。明明很担心傻大姐的安全，可英珠一开口却没有一句好话。英珠一听，经历了被婆婆辱骂、被丈夫打巴掌，还要照顾傻大姐，天才女儿也一直处于叛逆期，不听话，让英珠每天都感觉很疲惫。一大早还要和花心的老公把婚给离了，男人瞬间无情的飞奔向心机女的身边，还明目张胆的带着小情人从英珠面前路过，这让英珠只觉得自己瞎了眼，忍不住会想起自己也有过幸福的日子，可前夫却早就把这些忘得一干二净。离婚本来就很悲伤了，可英珠根本不敢有喘息的余地，因为她还有个难搞定的天才女儿。达兴一直只喜欢爸爸，因为害怕女儿受伤，根本不敢说出离婚的事情。英珠假装开心的回到家，还难得买了达兴最爱吃的冰淇淋，可女儿根本不领情，只有傻大姐看出了英珠的强颜欢笑，心疼的询问是不是发生了什么事，可英珠却懒得理会她，认为傻大姐根本无法理解自己的痛苦。正当傻大姐收拾英珠的包包时，却看到了离婚申请书，虽然是傻子，但离婚这两个字还是认识的，这让傻大姐心疼死了。一大早问了达兴父亲的地址，就直接冲到了渣男的家，这让刚睡醒的英珠又马不停蹄地想跑过去制止，很是害怕傻大姐做傻事。回想起自己高中时被欺负，傻大姐也是这样无厘头地冲过去怒吼。英珠根本不是感动，她就是因为被同学知道有个傻子姐姐才会被欺负，认为只要她不出现，自己就能安静过日子，傻大姐永远只会帮倒忙，她真的不想再回到被世人嘲笑有傻子血脉的日子。正当英珠赶过去时，却意外看到傻大姐竟然没有闹事，而是跪在地上卑微地求着男人回心转意。너지금여기서뭐하는거니？心机女的嘲笑让英珠感觉被狠狠地羞辱了一趟，弱智的傻大姐却丝毫不知道英珠的羞愧。英珠因为弱智母亲闯的祸，很是恼羞成怒，气得直接把她赶下了车，内心突然阴暗起来，祈求傻子能消失在这个世界。他宁愿下地狱也可以，只希望不要再被傻大姐连累到。可傻大姐却一心只惦记着英珠，她知道自己是傻子又做错事了，她也想消失，可是她想在消失之前让英珠恢复曾经开朗的笑容。傻大姐拦住了警车，说自己迷路，把她再次送回了英珠的家。英珠忙碌的人生一刻也无法停止，天才女儿竟然在傻大姐的包包里翻到了母亲的离婚证明。达兴始终认为都是要强的母亲害的爸爸离开，竟然生气地把离婚书钉在了英珠门上，以此示威，还把母亲的房间全部打翻后直接离家出走了。因为傻大姐的失误让女儿发现自己离婚的真相，这让英珠彻底崩溃了，她突然觉得把傻大姐带回家是错误的选择。英珠如此的坚持生活都是为了女儿，要是没了达兴，那她也无法活下去的。正当她着急地跑出去想寻找女儿时，达兴的手机突然来电话，原来达兴一直有个已经成年的朋友，幸亏男生明事理，直接给英珠打电话，让她把达兴接回家，这才让英珠彻底放下心来。可回到家，达兴依然还是很生母亲的气，始终认为英珠害得自己没有了爸爸。英珠只好为了女儿想再次委曲求全，和前夫和好，希望能在女儿三个月后去斯坦福留学前给她完整的家庭，这才让达兴对母亲有了些改观，也得知了傻大姐是因为还在警局的弟弟才会不能回到村里。为了再次把傻大姐赶回乡下去，达兴竟然想要让傻大姐赚钱把在监狱的弟弟赎回来。可英珠并不知道女儿的心思，看到俩人这么和好的相处，还以为自己有资格过上和谐的日子了。
达兴直接把傻大姐带到了富豪大叔的家。大叔一直惦记着傻大姐的厨艺，想让她给自己当厨娘做菜。达兴直接拿捏住重点来签约，开出一天50万的工资让傻大姐做保姆。富豪大叔从来不是在乎钱的人，毫不犹豫就同意了，只有一个条件，那就是要傻大姐提供本人资料等证明，他不会随便雇一个来路不明的保姆。可正当达兴带着傻大姐去开证明时，却发现了不为人知的秘密。达兴的外公竟然在英珠出生好多年前就去世了。天才女儿瞬间发现问题，难道自己的母亲不是外公亲生的吗？达兴的质问让傻大姐瞬间害怕起来，她可不能让达兴发现自己就是英珠亲生母亲的真相。正当傻大姐着急的想把达兴忽悠过去时，却直接被达兴忽悠走了。达兴竟然来找爸爸询问这件事，这瞬间让渣男前夫发现英珠隐藏了30多年的秘密。김선영이그바보언니가네엄마맞지？英珠隐藏了这么多年的秘密，轻易就被天才女儿和渣男前夫发现了。所有人都在指责英珠是个忘恩负义、无情又狠心的女儿。竟然因为亲生母亲是智障傻瓜就不肯和他相认。可事情的真相却是那么的可悲，原来英珠在10岁之前就一直被蒙在鼓里，一直以为傻大姐是姐姐，外婆才是自己的母亲。可外婆从没给过她好脸色，导致英珠从没体会过母爱，还一直在村里被人议论是野孩子。在外婆给傻大姐找了个好人家嫁了的当天，英珠终于知道傻大姐就是自己的亲生母亲，独自走了十里路赶到傻大姐订婚宴。可无论英珠怎么质问傻大姐到底是自己的什么人，傻大姐却选择不吭声。傻大姐听信了母亲的话，认为自己不和女儿相认就是为她好，可英珠却只是想要一个母亲而已。傻大姐的否认让英珠彻底崩溃了，还被外婆无情的殴打，说自己过来毁了她女儿的订婚宴。这就是英珠这么多年都憎恨傻大姐的原因，她很生气外婆那么爱弱智的女儿，却对孙女这么无情。英珠从没有体会过真正的母爱，现在还被渣男前夫拿着这件事来威胁，让她签下以后不会再和自己要女儿抚养费的合约，否则前夫就要把傻大姐就是英珠母亲的真相告诉天才女儿。可正当英珠以为自己的妥协能保住在女儿心中的形象时，英珠的赌徒舅舅却被前夫保释出来。男人想让他成为自己对付英珠的挡箭牌，还各种说英珠抛弃舅舅的话。舅舅因为英珠对他的置之不理，恼羞成怒，在带着达兴外出玩时，竟然喝醉后生气的打电话谩骂英珠忘恩负义，认为自己和傻大姐供他读大学却被抛弃。但其实这段时间英珠也一直在努力凑钱想给舅舅还债，只是钱还没筹够而已。舅舅直接说出了英珠不是自己妹妹而是侄女的真相，英珠吓得直接挂断了电话。但这一切都被达兴听到了，此刻的他才知道傻大姐是自己的外婆，以为母亲是因为嫌弃傻子母亲才会不肯相认。达兴站在英珠的对面打电话质问傻大姐到底是母亲什么人，他想知道英珠是不是真如他人所说的无情，竟然叫了亲生母亲这么多年的姐姐，这让英珠吓到了，一直着急的想问达兴是从哪听到的谎话。英珠直接被女儿冲到马路，吓得晕倒在了地上，幸好是路过的小帅正巧看到，才着急的把英珠扶起来。可达兴看到母亲晕倒在地上，却选择置之不理。你爸爸呀，你能不能一直去给拿住哥？小帅让他报警，还撅着嘴不肯动弹。高傲的英珠这段时间被前夫和天才女儿持续的折磨，终于挺不住了。这次的晕倒不只是单纯的受到惊吓，竟然是心脏直接停止了。吓得作为英珠好朋友的医生赶忙给他做心脏复苏。在英珠心脏停止跳动的那一刻，医生流着泪一直不断的给他做急救，回忆着与英珠的过往。幸好在最后一刻，医生成功把英珠从鬼门关中救了下来。可天才女儿此刻还在生母亲的气。英珠刚刚差一点就失去了心跳，而作为女儿却丝毫不觉得心疼，还狠心的不顾一切离开医院，要飞奔到爸爸的身边。这让一直找不到亲生母亲的孤儿小帅很是生气，认为达兴空有高智商却没有情商。达兴却觉得委屈，他很害怕要是自己出生时也是傻子，那是不是也会被母亲抛弃，觉得英珠只是把他当成炫耀利用的工具而已。这对母女都很倔强，却从没有认真谈过心，还是小帅拿着以后再也不和他见面来威胁，才把达兴留下，还让他给父亲打电话过来看看英珠。可渣男前夫得知英珠住院后却一点都不担心，只觉得女儿和英珠都在折磨他而已。英珠这次的晕倒不仅仅是心病，
恢复心跳后，波却被告知是心脏受损，需要做心脏移植手术才能维持生命，但成功率不到 10%。如果再次晕倒的话，谁也不能担保他的心脏能维持多长时间。这样一直暗恋英珠的医生不知如何是好。这么严重的病情，可英珠身边却没有一个真正的监护人。医生给英珠的渣男前夫打电话，想告诉他英珠的病情，却被告知已经离婚，他不会管英珠的死活。而达兴却还太小，医生也不敢告诉他真相，更别提傻瓜母亲了，医生都心疼死了。要是他早知道英珠和渣男结婚这么悲惨，那他当初就不会放弃对英珠的追求的。而渣男前夫只是匆忙把英珠住院的事情告诉他舅舅，但这个赌徒舅舅第一时间却是直接跑到英珠的家，直接收刮财产，趁英珠晕倒时偷走了他所有贵重的首饰礼物，这让刚回来的傻大姐撞见抓了个正着。傻大姐气得直接把没用的弟弟揪回来一顿暴打，在质问中才知道弟弟把自己是英珠母亲的真相告诉了达兴。亲生母亲因为晕倒差点死掉，还住在医院，而七岁的天才女儿却直接飞奔到爸爸的身边，对母亲置之不理。达兴还生气地和父亲说自己和英珠断绝了母女关系，以后要和爸爸一起生活，这让渣男前夫吓倒了。他虽然一直在女儿面前假装是个受害者，当个好爸爸，但渣男前夫可不想以后要抚养一个无法继承后代的女儿。他得知心机女的肚子里是男孩，早就乐开了花，认为只要和有钱的心机女结婚，那他这辈子就不愁钱花了。男人虚伪的在表面安抚着不会抛弃女儿，却在生气英珠怎么还没过来把达兴接回家。在医院刚从鬼门关醒过来的英珠丝毫不知道自己心脏的问题，还着急的要跑回家和女儿谈一谈。医生因为心疼直接把英珠抱到了床上让她躺下，可就这一秒渣男前夫正好过来，自己明明不忠在前，却还在嘲讽英珠生病了还这么水性杨花。他现在过来可不是来看望生病的前妻的，而是让英珠赶紧把女儿带回去。渣男前夫让英珠赶紧把女儿处理掉，却丝毫不在乎英珠的死活，出去后还嘲笑医生是不是和英珠睡过。医生气得直接给了渣男一个拳头，生气地说他暗恋了英珠这么多年，连手都没牵过却被这么侮辱。前夫这才觉得满意，还故意当着医生的面和心机女打电话调情，谁看到了都忍不住觉得禽兽不如。而此刻英珠的傻瓜母亲还不知道英珠住院的事情，只是从弟弟口中得知达兴知道了他和英珠的关系，可身为傻子却也不知道怎么帮英珠解决问题。傻大姐只能闷闷不乐地在富豪大叔家继续做保姆，想帮英珠赚点钱贴补家用。大叔都看出了傻大姐的郁闷，就在这时英珠的渣男前夫竟然带着心机女过来这个家。原来心机女的父亲居然是富豪大叔的亲戚，富豪大叔可不喜欢这个爱慕虚荣的亲戚，看到小三还嘲讽他咋长得这么老了。这一幕让傻大姐惊呆了，她怎么也没想到女儿的前夫竟然在此。傻大姐因为生气不肯给富豪大叔做饭，还立刻就要辞职不干了，说出了英珠被前夫抛弃的事情，这让一直喜欢傻大姐厨艺的富豪大叔瞬间恼羞成怒。他本来就对这个亲戚没感觉，为了帮傻大姐报仇雪恨，还给傻大姐出招数，故意让傻大姐在这对无良一家人的饭菜里下泻药，可傻大姐却意外给每道菜里面都下了，富豪大叔也因此中招。果不其然，这顿饭局一结束，大家都齐刷刷的拉肚子。傻大姐终于如意帮英珠报复了渣男一顿。英珠知道自己的病情后彻底被吓到了，她虽然最近一直觉得心如刀割，但却从没想过是心脏病。他不仅有个傻瓜母亲要赡养，还要供天才女儿去斯坦福留学。英珠怎么也没想到自己的人生会这么悲催，在这节骨眼上英珠还是坚持要出院，她还要去前夫家把天才女儿接回来，可却被医生心疼的拦住了。他知道达兴在见到母亲一定又会恶语相向，无论天才女儿内他千万遍，但英珠却始终不在乎，他只觉得都是自己的错，一直希望让达兴活在天真无邪的美好生活中，可达兴却依然不肯和英珠相见，看到英珠过来还选择无情的推开，根本不给英珠认真说话的时间。达兴还威胁英珠，要是想和他谈，那就把傻大姐叫过来，当着他的面喊傻大姐为妈妈，这样才会抚平自己对英珠的怨恨。达兴的要求让英珠根本不知如何是好，他从小到大都一直不被傻大姐承认是女儿，都30多年了，怎么会这么轻易喊出妈妈这两个字呢？英珠根本没有把事情的真相告诉达兴，因为他打心底里也的确有些觉得傻大姐丢人，所以觉得羞愧根本无法说出口。
这让达兴对母亲更加怨恨，认为要是自己如果也是傻子，肯定也会被英珠嫌弃。达兴狠心地威胁英珠别再跟过来，他要和爸爸一起生活。正当英珠想追上去时，却因为心脏疼痛而无法行动。达兴根本不知道母亲的病情，狠心的头也不回的走了。达兴直接来到富豪大叔的家，要来找傻大姐谈一谈，这让傻大姐突然发慌，她不知道怎么和孙女相见，也不知道该怎么帮英珠和达兴缓和关系。傻大姐始终认为都怪自己才会害得这对母女俩闹别扭。达兴直接当着傻大姐的面喊她奶奶，还非要和她谈一谈，吓得傻大姐又开始连忙否认。傻大姐因为太过激动差点要晕倒了，还是富豪大叔把傻大姐拦下来。得知了这三个女人之间的关系后很是震惊，生气地质问达兴，既然她是奶奶，为何还要这么虐待她。傻大姐把真相告诉了孙女达兴，可达兴却不相信，依然认为是要强的英珠嫌弃傻大姐才不肯相认，还逼迫傻大姐去让英珠喊妈妈。达兴的倔强这才让傻大姐知道自己彻底做错了，她后悔自己的好心，彻底让英珠被天才女儿误会。一直在背后偷听到对话的富豪大叔因为心疼，还让秘书把傻大姐送到医院，可英珠看到傻大姐却丝毫不觉得开心，还生气地认为都怪傻大姐的出现才会毁了自己和女儿的关系，狠心地让她滚回果园去。英珠始终无法原谅一直不肯和自己相认的傻瓜母亲，现在只希望傻大姐消失在自己的世界，这辈子都别再相见。傻大姐因为愧疚只能忍住眼泪离开了。这对母女明明内心都有对方，可却没有说出口。傻大姐绝望地和富豪大叔说出真相，当年的她意外被侵犯后怀孕，可母亲却因为心疼傻瓜女儿还把英珠带走不肯让她喂奶，认为突然出生的孩子会毁了傻大姐，而且没爸爸的野孩子会被村里人嘲笑。无论傻大姐怎么祈求都没得到母亲的理解，最终还是被母亲逼迫把孩子过在自己的户口中。傻大姐是为了不让英珠和自己一样被嘲笑才会不肯和她相认，可却没想到牵连到英珠和达兴的关系。这段孽缘让富豪大叔和秘书都忍不住哭出了声，秘书还紧急把车子停下，跪在傻大姐面前说自己以后会守护她一辈子，这让富豪大叔立刻醋意大发把车门关了上来。傻大姐丝毫不知道自己竟然会被这两个男人相互争夺，她一心只在乎英珠和达兴的关系。而此刻的达兴因为不肯和母亲和好，直接要过来爸爸家住下，这让渣男前夫吓到了，他可不想以后抚养达兴。前夫生气的又来找英珠让他把孩子带走，这时又看到英珠因为脆弱和医生抱在一起，渣男前夫又开始恶语相向，认为英珠把达兴扔给他目的就是想找男人交往。还在恢复身体中的英珠懒得和他继续吵下去，为了不让达兴发现自己有心脏病的事，英珠这次狠心把达兴扔给前夫养一段时间，他想要恢复身体后再正式去和达兴道歉。这瞬间气得前夫暴躁起来，刑警女更不甘心，她当然不愿意和达兴一起生活。这时刑警女突然想到一个整蛊英珠的办法，她同意和达兴住一段时间，但前提是要男人和自己去英珠所在的杂志社去拍婚纱照，想过意气一下英珠。英珠看到这一幕只觉得无语至极，却没想到意外从之前的医生口中得知一个惊人的消息，渣男前夫早在四年前就被诊断无法生育了，原来心机女肚子里的孩子并不是她的，真是报应啊。英珠知道后瞬间拿捏住心机女的把柄，原来她也只是想找接盘侠而已。心机女被英珠知道真相吓到了，但还是得瑟地认为英珠肯定不敢告诉男人真相，而渣男也不会抛弃自己的，因为他有钱有势。英珠并没有被心机女的威胁吓到，她可不是那种傻白甜的女主。英珠故意当着心机女的面缓缓走向前夫，女人表面淡定实际上紧张极了，只见英珠故意大声说要告诉前夫一个秘密。英珠说完故意嘲讽后得瑟地离开，心机女彻底被吓到摔倒，着急地问男人英珠到底说了什么。男人只觉得莫名其妙，看到他摔倒还想把他扶起来。原来英珠并没有把他喜当爹的事实告诉前夫，只是以这个来威胁心机女在这几天好好照顾他的女儿，否则随时曝光他的事。心机女只好主动和男人说要把达兴带过来一起住几天，虚伪地说自己想当个好妈妈，还带着达兴去买衣服。但心机女只是表面假惺惺，却很是不耐烦，天才女儿只喜欢和爸爸一起而已，对这个后妈也很不喜欢，故意支开爸爸要和后妈谈话。
新经理为了陷害银珠，竟然故意和达兴说银珠养不起他，所以抛弃了自己，只是勉为其难看在男人的面子上才想给他当后妈的，这让达兴瞬间生气，还在吃饭时候给银珠打电话让他立刻过来。银珠还没和达兴和好，他很害怕女儿突然找他是干什么，过去才看到新经理，瞬间知道真相，果然达兴彻底误会银珠是因为想当女强人而抛弃了他和爸爸，这让银珠百口莫辩，他只是想做好心脏移植手术，身体健康后再和女儿相见而已。可天才女儿在情感这方面简直就是零分，她现在已经被新经理的话彻底误会母亲，也不知道英珠生病的事，还生气的拿出母亲曾经最后和她一起吃饭的优惠券，认为母亲已经不要她了。正当英珠着急的想追上去，却又害怕心脏受不了。原本任性的达兴在没有妈妈的家才开始后悔莫及，为了讨好爸爸还主动在家做家务，七岁的小孩这时候却格外的懂事。可正当达兴打开客房时，竟意外发现满屋子都是婴儿的玩具衣服，这让聪明的达兴瞬间发现问题，才发现爸爸竟然背着他和所谓的秘书有了新的孩子。达兴生气的拿着胎儿照片质问新经理这到底是什么，女人见事情暴露只好给男人打电话。英州的前夫得知后瞬间恼羞成怒，生气地回到家质问新经理为何暴露了真相，要是被达兴知道，那他之前和英州的约定就被毁掉了。就在这时，达兴打电话过来质问爸爸，是不是因为新经理怀孕才会抛弃自己和妈妈。男人假惺惺的还想在女儿面前狡辩说新经理怀的不是他的孩子，这让小三都觉得自己瞎了眼，即使觉得无语也只能选择一起骗人。可聪明的达兴早就在 B 超诊断书上看到爸爸的名字，达兴现在才知道误会了妈妈，认为自己即使对母亲再狠心也不会被欺骗。现在达兴只心疼母亲身体是不是真的不舒服，突然回想起银珠晕倒在面前的时候，自己不仅狠心断绝母女关系，还飞奔到虚伪爸爸的身边，达兴终于委屈地哭出了声。男人找了几个小时都没找到达兴的身影，只能把达兴知道新经理怀孕的事情告诉银珠，前夫告诉银珠后自己就不管女儿的死活了，只留下英珠着急寻找达兴的身影，可却没发现自己竟然还和达兴错过了。幸好达兴比较聪明，知道大半夜比较危险，主动跑到富豪大叔家找傻瓜外婆收留。可不知情的英珠找了几个小时都没找到女儿，英珠只好又拉着前夫去警局报警。男人却越发不耐烦了，认为达兴那么高智商不会随便被拐，对于他来说比起女儿，新经理肚子里的孩子对他来说更重要，这让英珠彻底瞎了眼。英珠无法再让渣男前夫还活在梦中，狠心告诉了他喜当爹的事情。男人当然不会相信，可疑心病严重的他还是主动给医生打了电话，为了以防万一还直接跑到了医院。医生告诉他因为这十几年来生活混乱早就无法生孩子，这让渣男彻底崩溃，他这种自私的人可不甘心替别人养孩子。富豪大叔在朝夕相处中竟然爱上了傻大姐，还偷偷牵起了对方的手。傻大姐因为太笨，根本不知道富豪大叔的心思，只是以为牵着手走路不会跟丢而已。正当大叔乐呵呵的时，却突然生气地甩开了傻大姐的手。生平第一次约会的他竟然没有心跳紧张的感觉，这让母胎单身的大叔纳闷了，难道自己并不喜欢傻大姐吗？原来富豪大叔是自我卑内型的怪胎，就喜欢傻大姐对他爱搭不理瞧不起他的样子，没想到傻大姐苦了这么多年竟然还能遇到一个眼里只有他的男人，太欣慰了。傻大姐带着大叔各种逛菜市场，还对食物的药材百般挑剔，这让大叔很纳闷，弱智的傻大姐什么都不会做，为何厨艺能这么高超呢？原来善英是因为小时候脑子进水才会变傻，父母为了他还把学校老师的工作辞掉，只为各地医院寻找能治疗他病情的医院，但却无人能治。父亲为此还主动学中医各种上山采药，这才让善英对药材那么了解。富豪大叔听得傻大姐的身世又更加怜悯起来，他就喜欢善英单纯天真的样子，正打算想搂上去时却意外来电话。原来富豪大叔在出门之前给傻大姐孙女留下难题，这道奥数题是高智商的大叔七岁时都解不开的难题。大叔想测试一下达兴的能力，却没想到意外惊喜，银珠这个天才女儿竟然比富豪大叔还厉害，
大树直接收达兴为徒弟，但并没有把达兴夸上天，还很生气达兴做数学公式只是套用课本上的知识而已，做数学也是要靠脑海中的想象的，要用真心和爱才能解答。达兴第一次认真地学到了东西，这让刚找到女儿离家出走的英珠很是欣慰。他一直无法正确教导天才女儿走正确的人生道路。达兴在得知虚伪的爸爸早就在外面有人后，也终于知道了母亲这段时间的痛苦，各种道歉曾经对英珠的狠话。两个高傲的人都不会说什么腻歪的话，可作为母亲最朴实的关心就代表了一切。母女俩终于和好如初。正当英珠想要把达兴接回家住时，达兴却不肯回去。他不仅想要在大叔家学知识，也想和奶奶多待一会儿。英珠都觉得莫名其妙，为何这个富豪大叔对自己的傻瓜母亲那么好，还收自己女儿为徒弟，这让富豪大叔瞬间慌张起来。奶奶喂，당신뭐언언니랑연애라도할까봐셨거든요珠因为不想再掩饰自己有一个智障傻瓜的母亲，还主动和天才女儿合作，想给傻大姐一个惊喜。英珠打算在公司举办的单身母亲主题活动上告知所有人自己隐藏的真相。天才女儿也十分欣慰，还特地给傻瓜外婆画上美美的妆容。傻大姐瞬间从乡下村姑蜕变成大美人，这让富豪大叔都被傻大姐的美貌所惊艳到。正当英珠打算一会儿在舞台上告知所有人自己有个傻瓜母亲的真相时，新经理却又开始搞事情。他早在不久前就和英珠的渣男前夫联手合作，俩人臭味相投，想提前曝光英珠喊傻瓜母亲为姐姐的事情，让所有人都觉得她是忘恩负义的女人。渣男前夫还故意找上英珠的赌徒舅舅，给他一笔钱让舅舅在舞台上曝光丑闻，可这样机智的富豪大叔瞬间嗅到危机，提前命令秘书把英珠的舅舅拖出去。心机女当然不甘心计划失败，在英珠鼓起勇气真诚想说出自己的身世时，心机女故意掐断英珠的话筒，主动曝光出英珠的身世而扭转舆论。傻大姐因为是傻瓜，居然直接奔向音响哭喊着让弟弟出来，说出自己不肯和英珠相认的事实。她这么做只是想让英珠活在美好的生活中而已。这时的英珠才知道傻瓜母亲的难处，她没想到母亲这么做其实都是为了自己好。此刻的英珠彻底心脏受不了而差点晕倒，可她还是鼓起了勇气忍住激动说出自己的身世。英珠真诚的话瞬间让在场所有人都忍不住落泪，大家并没有被心机女的陷害所误解，对英珠和傻瓜母亲这对母女的亲情所感动，而天才女儿在这一刻也感受到英珠对家人真诚的爱。傻大姐也欲哭无泪，英珠说完所有的话后因为太过激动心脏再也无法承受住，可她为了不让女儿和母亲发现，还是忍住自己走到了后台，在看到没人的那一刻彻底晕倒在医生的身边。英珠再一次直接休克，需要紧急做手术，这次的她根本无法正常生活下去，需要有新的心脏移植才能活下来，否则的话那将只能存活三个月。英珠好不容易想和傻瓜母亲一起好好生活下去，可却没想到命运如此捉弄人，英珠彻底无法在倔强第一次喊出了妈妈。傻大姐第一次听到女儿喊自己忍不住哭出了声，可她还不知道英珠生病的事情。母女俩睡觉时依然相互牵着手表达这30多年来压抑住的情感。英珠现在已经知道傻大姐不是因为嫌弃自己才不肯和她相认，这一切都只是想让英珠能不被嘲笑而已。英珠彻底哭出了声，她没想到一直以来都在埋怨着最爱自己的母亲。富豪大叔因为得知了英珠生病的事，还主动要求一家人出去露营。毛毛躁躁的大叔唯独对傻大姐情有独钟，还打算和傻大姐求婚白头偕老。富豪大叔对傻大姐的感情都被英珠看在了眼里，他真的很难理解亿万富翁的富豪居然想给自己当后爸。英珠并没有因为大叔是富豪就直接同意这门婚事，他只是说会好好考虑，他现在也打算去接受心脏移植手术活下来，只希望今后能和傻瓜母亲好好过日子。英珠独自前往医院签下了接受心脏移植手术的排队，虽然排队可能要等上半年以上，虽然他这个心脏只能坚持三个月，但英珠并不打算放弃生活。而在家的天才女儿也终于发现了母亲的病情诊断书，女儿根本不愿意接受母亲即将病死的现实，哭泣地打电话询问英珠真相。英珠本打算向女儿隐瞒的，
可是他知道达兴不喜欢他撒谎，还是真诚告诉了达兴自己要做心脏移植手术的事情。达兴虽然很害怕，但很开心英珠并没有再和自己撒谎。现在的达兴也终于懂得了妈妈对自己的好，还主动定好闹钟给母亲按时吃药。英珠和傻瓜母亲跟女儿终于如意像普通家人一样过上了美好的生活，只要英珠能等到愿意捐献心脏的人做好手术，就能继续过上好日子。可却没想到命运如此捉弄人，就在这时傻大姐突然觉得恶心呕吐，脑袋里仿佛有个啄木鸟一样在啃噬脑神经。原来傻大姐在一次晕倒后就已经有脑震荡，而当时的傻大姐为了省钱还不肯做检查，这才导致傻大姐现在变成脑肿瘤。但英和英珠这对坎坷母女还能如愿过上普通的生活吗？富豪大叔把傻大姐送到医院去诊断后，怎么也没想到是这种噩耗。他本以为身为孤儿的他即将要拥有梦寐以求的家人了，却没想到命运如此捉弄人。傻大姐在门口听到了富豪大叔的哭泣，但他因为是傻瓜并不知道说的是自己的病情，还以为是大叔生病了。傻大姐哭哭啼啼地抱着大叔安慰，还说自己一定会救活他的。大叔当然无法说出真相，只能忍住眼泪相互为这对母女隐瞒着对方生病的事实。傻大姐回到家把大叔生病的事情告诉了英珠和孙女，几个人都在门口等着富豪大叔回来。这是大叔第一次感受到家里开灯，有人等着他回家的温馨画面，这一切是那么的美好。可却没想到是即将破碎的梦。傻大姐以为大叔生病还给他做了好多丰盛的菜，天才女儿达兴还组织了朋友小帅一起在家举办了小型演唱会，不仅庆祝傻大姐和英珠这对母女相认，还想安慰着大叔他们会成为他的家人。演唱完后，达兴送上了玫瑰花感谢英珠生下了自己，英珠既开心又欣慰，还把自己准备的鲜花别在傻大姐身上感谢她生下了自己。傻大姐瞬间哭出了声，富豪大叔看着这对坎坷的母女都忍不住想哭泣。达兴还给她送上了自己准备的礼物，喊了她一声外公，暗示着自己接受了她成为家人的事实。可美好的日子确实那么短暂，傻大姐脑肿瘤的癌症需要做抗癌化疗，越快越好，这样生存的时间才能更久一些。大叔无法想象化疗对傻大姐来说有多痛苦，为了让傻大姐保留最后的美好，大叔选择先向善英求婚，还为了她单膝下跪系鞋带。大叔的贴心在此时终于让傻大姐动了真心，还觉得害羞赶紧躲避了视线。两人手牵着手像对小情侣一样一起美好的约了会，大叔还想主动亲上去，傻大姐还害羞的躲避了。正当富豪大叔准备了丰盛的求婚仪式时，一抬头却发现傻大姐竟然再一次脑袋疼痛，傻大姐彻底晕倒。而英珠此刻也终于在医生口中得知了母亲的病情。她不敢相信一直屁颠屁颠跟在自己背后的智障母亲即将消失在这个世界，英珠彻底崩溃了，生气地回到家斥责富豪大叔竟然隐瞒了自己母亲的病情，认为大叔太自私，根本没把他们当成真正的家人，因为家人之间绝对不会有谎言和隐瞒。可大叔却只是想要成为这对坎坷母女的坚强后盾而已。他真的很难得第一次有了可靠的后爸。英珠回到房间，看到傻瓜母亲苦不堪言，认为都怪自己让母亲在乡下等了他这么多年才会憋出病来，他还没有亲自说出对母亲的爱。英珠还有很多想和母亲做的事情，可时间却是那么宝贵。就在这时，傻大姐迷迷糊糊地醒了过来，却因为太黑根本没看到英珠，还以为在做梦听到了女儿哭泣。英珠吓得只能捂住嘴跑出去痛哭，她还想保护母亲，可自己都难以保住性命。英珠不敢告诉傻瓜母亲她的病情，只是希望让母亲能更幸福一点。英珠带着母亲一起去兜风看大海，母女俩人一起在车上欢快地唱歌跳舞。这要是搁在从前，她只会觉得丢人，但现在英珠却觉得这一切是那么的美好，还带着母亲一起去海边手牵着手玩耍。这是傻大姐人生第一次这么的快乐，对她来说只要女儿在身边就满足了。在玩耍的途中，英珠还要忍住心脏的疼痛不让母亲发现，可玩了一会儿后，傻大姐却因为头晕目眩而再一次晕倒。这是英珠第一次看到母亲晕厥在自己面前，这一刻她彻底慌了。英珠着急告诉富豪大叔把母亲送到了医院，傻大姐被告知要紧急做手术确认肿瘤的位置，还要赶紧做化疗才能活得更久一点。
英中原本是希望让母亲更幸福一点才带她去旅游的，却没想到让母亲更加的病重，现在的她才感觉自己什么都做不了。大叔心疼的把英珠当成家人一样在安慰着，好不容易做完手术，可恶性肿瘤患者要抓紧时间做化疗才行，而且就算做了化疗最多也只能活两年。英珠彻底崩溃，大叔回到房间却没发现傻大姐的身影，着急的跑出去寻找，却看到傻大姐晕晕乎乎，竟然把富豪大叔认成了自己去世的爸爸。得知女儿生病需要做心脏移植手术，这个傻瓜母亲竟然毫不犹豫想要把自己的心脏挖出来送给女儿。医生当然不会同意傻大姐这疯狂的要求，因为心脏移植需要脑死亡的患者才有资格移植，傻大姐根本不懂脑死亡是什么，但她为了女儿愿意献出自己的生命也在所不惜。傻大姐在询问天才孙女后得知，脑死亡就是脑袋麻痹但身体还活着，心脏还能跳动的意思。傻大姐为了能给英珠做一只手术，大半夜还起来给自己炖当归水，竟然荒唐的想要补好身体后去自杀。傻大姐为了满足活着的最后心愿，还主动提出了要和大叔结婚，结完婚立刻就想去度蜜月，去到英珠都找不到她的地方偷偷做心脏移植手术。当心你出手！大叔当然不愿意傻大姐这么做，可却根本拦不住善英这荒唐的母爱。傻大姐却还是那么固执的一直吃东西，想要让心脏变好，吃太多却又忍不住呕吐。傻大姐现在一心倔强的求死，还不肯吃药。傻大姐因为癌症再一次晕倒，大叔都心疼死了，赶紧给医生院长打电话求助，问到底在哪能治疗傻大姐癌症的医院，她愿意把所有的钱财都奉上。这让刚醒过来的傻大姐听到了一切，她即使再傻也能感受到脑袋的不适。개장사주씨위해서다음세상에서만날약속식이라고생각하면되잖아예大叔根本无法拒绝，只能哭泣的同意了傻大姐荒唐的求婚。大叔向英珠谎称自己要和傻大姐结婚后带着她去美国治病，假装说在那找到了能治疗傻大姐癌症的医院。英珠被蒙在鼓里，她以为自己心脏移植的排队估计等不到了，只希望死前能亲眼看到母亲嫁个好人家，开心的给母亲置办了婚礼。大叔看着傻大姐穿上美丽的婚纱，既开心又悲伤，这场婚礼大家都怀着复杂的心情。大叔当天就带着傻大姐一起前往机场去度蜜月，本打算享受完最后美好的日子后就把心脏移植给女儿，可却没想到英珠的渣男前夫此时还在闹事情，得知自己无法生育后想要和英珠抢夺女儿的抚养权。英珠本来就心脏受不了，被渣男前夫这么一气，竟然再一次休克了。大叔在机场收到电话时彻底崩溃，他没想到傻大姐连最后的度蜜月都无法完成。傻大姐刚结完婚就得知女儿休克住院的事情，毫不犹豫就从机场冲到了医院。傻大姐此时脑子再也无法坚持下去，此时的她却只有开心，认为自己终于能脑死亡把心脏捐给女儿了，一直边哭泣边流鼻血彻底晕倒。在医生的诊断后，基本上确定傻大姐脑死亡有资格做心脏移植，还很惊讶傻大姐竟然能坚持到现在。富豪大叔看完傻大姐留下最后的遗书彻底崩溃了，他身价亿万却无法救下最爱的女人，本以为拥有了家人，却没想到梦这么快破灭。英珠恍惚间竟然看到了母亲的魂魄在和自己道别，奇迹般的醒了过来。医生根本不忍心告诉英珠母亲脑死亡的事实，只是说有奇迹出现，能做心脏移植手术了。英珠还以为自己运气这么好，可正当前往手术台时，却看到对面送来的患者。英珠在看到手指上的标记瞬间愣住，她立刻就认出这是达兴给母亲涂的指甲油，三人还约定着等到她度蜜月回来就一起去果园玩耍。우리엄마맞지안녕영주야英珠怎么愿意接受最爱的母亲给自己捐献心脏，对她来说母亲的癌症还能医治，都怪自己才会害死了傻瓜母亲。她宁愿和母亲一起死也不愿意接受心脏移植，可英珠却因为太过激动而晕倒，这不是她能决定的事情，最终还是送到了手术台。天才女儿看到外婆不在就知道发生了什么事，达兴只能哭泣地抱着大叔委屈痛哭。英珠在手术台上恍惚看到了母亲的魂魄在和自己道别。英珠顺利做完手术，可却并没有开心，摸着母亲的心脏忍不住哭出了声。虽然她之前不想活下去，可自己还有女儿要抚养，英珠不能只留下达兴不管。大叔刚和傻大姐结完婚却失去了老婆，可他还是依然希望英珠和达兴能成为自己的家人，这是他唯一的期盼。英珠无法拒绝这么善良的大叔，
发誓这辈子都会是他的家人，这是母亲最后的遗愿。英州的生活回到了正轨，还多了个坚强的后盾。富豪大叔因为无法忍受英州渣男前夫之前害的英州休克的事，自己还因此无法和傻大姐完成最后的度蜜月。大叔狠心地曝光了心机女父亲洗黑钱的罪名，前夫也因为参与而牵连，大学教授的职位瞬间不保，就连心机女肚子里的孩子也不是他的，渣男前夫彻底一无所有，这都是报应。虽然傻大姐这个结局很悲伤，可这就是作为母亲最朴实的爱吧。善英虽然傻，可她能为了女儿献出一切，庆幸的是至少最后的傻大姐如愿得到了英珠喊的一声妈妈。